如果呀你把胎压打到 2.5 没出过事，是你运气好，这是维修老师傅的原话。汽车呀陆陆续续的走进了千家万户，平常啊就是咱们保养汽车的时候，基本上都是每隔一段时间啊都是换机油、换空调滤芯什么的，只是维护一下发动机，而忽略了这个胎压。除非啊就是哪个轮胎啊就是漏气了，补个胎，最多就是30块钱的事儿，补你是不是补不了了，他就换一个新的轮胎，那也是1000多块钱，只要尺寸对了就行了。气压呀一般情况下你都是打到 2.5 对不对？然后呢就是不管了。大家的做法是不是和我一样？直到有一次吧，我呢去修车，一个维修经验丰富的老师傅，通过和这个老师傅聊天吧，我才知道啊我以前的做法是错误的，是有多么愚蠢。虽然啊不至于把车拱起来吧，但是这些问题啊还是要注意的，不仅仅啊是为了个人的安全，也是为了别人的安全。我们这个汽车的胎压呀，一般情况下在厂家推荐的数值内吧，就是 2.2 至 2.8 中间。为什么这么大的范围数值呢？我们偏要选择就是 2.5 呢？其实啊这也是一个误区吧。就拿我们普通的家用汽车来说吧，除了跑高速啊，就是在城市道路上跑得多，大部分都是在农村，是不是？这个时候呢，厂家推荐的数值是一定道理的。在城市内跑的话，速度一般情况下不会超过100码。这个时候呢，你的轮胎压力啊可以选择最低的数值，也就是 2.2。胎压低，轮胎与地面啊这个接触面积大，不仅能够增加这个摩擦力，而且啊一个过减速带的或者小坎儿，是不是小沟啊什么的，通过轮胎反应到车内的颠簸，它都不会那么大，反而啊增加了这个驾乘的舒适度，不会显得那么生硬了。同时呢，就是城市啊或者是乡镇的道路啊情况复杂，而且啊有点窄，发生紧急情况可以缩短这个刹车距离。你跑高速的话就不建议用低压了，容易发生事故。为什么这么说呢？大家都知道啊，跑高速的话持续性长，速度快，由于啊就是风阻的原因嘛，车辆重心朝下，如果是低压的话，那个轮胎与地面接触面积更大了，摩擦力大，轮胎啊容易发热，并且啊还是长时间的与地面接触，就会缩短啊轮胎的使用寿命，就是还会增加这个油耗问题，更严重的可能会发生爆胎，造成这个严重交通事故。另外呢还有2种情况，咱们呢一定要及时的去调整胎压，但就是啊根据这个气候原因嘛，特别是夏天，本来夏天呢就是酷暑难热嘛，大家呢都想待在空调间里边，不想出门，更不要说啊汽车了，是不是经常啊停在户外太阳底下，这个时期啊胎压也不能打得太高了，太高的话呀就是轮胎面对这个高温天气最容易发生鼓包，行车不安全，还需要更换轮胎，产生其他的费用。胎压呢也不能太低了，就是面对啊温度高产生摩擦力大，从而啊损失轮胎的寿命，轮胎的耐久度啊大打折扣。如果是雨雪天气的话，我们的胎压呀要适当的稍微低一点，就是增加这个轮胎与地面的接触面，在湿滑的路面行驶啊，就是降低车辆产生侧滑的情况，而且呢就是这个车辆啊就是更容易脱困嘛。还有就是胎压呀过高的时候，轮胎与地面接触面在这个轮胎中心位置，以这个路面接触面小，是不是容易发生侧滑？不说吧，就是遇到紧急情况还会增加刹车距离，是不是从而导致交通事故发生。其实啊胎压的高与低啊，不仅就是除了是以上嘛我说的4条原因嘛，也是要根据啊不同的情况来决定的。我们普通的家用汽车啊也可以根据以上情况来合理的调整这个气压就行了。同时提醒啊各位司机朋友啊，道路千万条，安全第一条，一定要遵守交通规则。咱们呢就是养成一个良好的驾驶习惯，也是为了自己和他人的幸福。好了，关注我啊会每天给大家更新视频的。你有什么就是想说的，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咱们一起讨论。你的汽车呀就是打到多少呢？可以分享一下，拜拜。